把这个橘子整完之后啊，咱们把这个橘子壳抠下来，咱们要壳啊，把这壳抠下来，这样凡是咔咔咔咳嗽的人，咱们用此方法，这个咳嗽可真是好使。我小的时候我妈就这么给我整，我记得我起那个腮腺炎呐，长水痘子，那我都是我妈给我整的方子整好。那时候不上学请假，天天请假。把这玩意儿撕下来，把它搁这里边，这叫橘子烙。橘子烙吧，一般那个咱们整完之后一般都粘上边了，你就不用特意撕。这个我小的时候，我姥爷就把这个玩意儿给它搁炕上给它晾干，晾干之后，然后就把这个橘子烙给它磨碎了，搁小瓶一装。我们这帮孩子们谁去呀？要是感冒了，当过年啥的，他就拿出个小瓶给我们吃。当时呢，我就认为这个东西哈肯定是最好吃的东西，为什么不给我吃呢？后来我才知道啊，谁咳嗽给谁吃。后来呢，我们就出去玩雪，就想冻感冒，就想吃它，就以为它是好吃的。那时候他往里边加点冰糖啊，把这玩意儿晾干磨成粉，完了加点冰糖。那是吃橘子他就扒呀，把这玩意儿都整下来，然后他就这么留着。剩下的橘子呢，你给它搁到碗里边啊，搁到碗里边这么一搁。一会儿咱们要橘子汁儿，摸一个最小的鸡蛋啊，这个鸡得天天给我下蛋，这鸡蛋这都热乎的。然后啊，把这个鸡蛋壳里边这层小薄皮撕下来，这个玩意儿叫凤凰衣。这个凤凰衣呢，糖糕能吃啊，因为里边你不搁糖，对不对？能吃啊。凤凰衣撕下来，把这个凤凰衣撕下来之后，咱们要那个皮儿啊，把这凤凰衣，这玩意儿叫凤凰衣。这凤凰衣它这玩意儿对哪好呢？对胃好，对肺好，还对我们眼睛对皮肤好啊。眼睛有鱼尾小纹纹呐，黑眼圈的呀，有那个小皱纹的，你都可以用这个凤凰衣啊，给它整下来之后，然后咱们撕下来放到这儿，放这儿里头，咱这里边加上花椒，搁上7个花椒粒儿，花椒搁里边7个啊，然后咱们把这橘子汁儿啊，给它怼碎了啊。凡是咳嗽的人，不管是小孩咳老人咳，只要你会走的，小到会走的，大到99的啊，咱们都能吃。小到3岁孩子以上，大到100岁老人以下。这橘子你说谁不能吃？最关键的是你会不会吃。我把这橘子汁挤出来啊，把橘子汁里边的这个水啊，快出2根针啊，要水就行。把这水搁出2根针，1根针，2根针，妥了啊，不用搁了。然后呢，把这牙签啊，你给它趁热吃凉吃都行啊。还是这儿，咱们把这个盖呢给它扎上眼儿啊，扎上眼儿，这样扎，哎，都给它扎小眼儿。一般你看你蒸橘子的时候，它容易冒泡，对不对？那个鸡蛋容易冒泡啊，不是蒸橘子，是蒸鸡蛋冒泡。这个你给它扎眼儿，它不透气吗？扎上眼儿之后老香了啊，老香，就橘香的这种味儿就出来了。然后你看为啥呢？你看这上面不有这个橘子烙吗？正常的这玩意儿哈，你就整的都要吃它的，你得盖上，这样来盖上，好了，妥了。这样啊，上锅蒸15分钟啊，那你们可以试一下。所以说你蒸15分钟，大概熟了就能吃了啊。咱们把这个蒸熟之后盖拿去，鸡蛋就胀起来了。然后你找一找你先把凤凰衣找着，哎，这就是凤凰衣。你先把这凤凰衣吃了啊，把凤凰衣找着之后，你把它先给它嚼吧吃了，然后把这个花椒粒儿啊，你给它吃了。花椒粒儿啊，你现在带有花椒的地方，你不能说挨个找花椒吧？你说这块有2个花椒，你就把这个连带那花椒要细嚼慢咽，把花椒嚼碎了吃啊。小孩吃，你把这个凤凰衣和花椒粒都靠边儿，直接吃鸡蛋就行了啊。咱们把这些玩意儿都吃了之后，这皮不要吃，鸡蛋也吃了啊，鸡蛋也吃，到后边都给它吃了。剩下皮上面这个烙，你给它刮吧，因为它蒸熟了就熟了，你给刮下来之后就都吃了。什么时间吃最好？听了啊，听下时间。如果你要是白天咳嗽，那你就白天早上吃一个，你可以饭前饭后都行啊。你吃完饭没啥事做一个就吃了呗。如果你饭后你晚上咳嗽，那你就晚上睡前吃一个。一般晚上咳嗽都是肺寒凉，晚上咳嗽肺寒肺凉，白天咳嗽都是肺热。咱们啊吃鸡蛋都胀起来了，把盖儿都顶起来呗，那也没事啊。你也不吃这皮儿就行了，它盖不住啊。为啥有的时候你那皮儿好的话，搁这牙签别上点，这样别上点，盖不住啊。就吃每天吃一个啊，不至于是咳嗽
抠咳嗽的人啊，有痰咳没痰咳，白痰黄痰泡沫痰，小到会走的，大到99的，只要不咳不喘的，只要不喘的，只要咳的他都行。这个学会了吗？知道了吗？